挑战男朋友忍耐极限。这也太多了，我吃不完。这样行了吧？这太少了，我给饿了怎么办？就加一勺啊，给。这么多，你想撑死我？到底吃不吃啊？你吼什么？我不吃了。你爱吃不吃？宝宝，我饿了，我想吃泡面。让你吃饭你不吃，真难吃。来吃吧。为什么加火腿肠？我不吃火腿肠。以前都吃，现在不吃了。可以了吧？里面都没有配菜了，肯定不好吃。你故意的吧？没有配菜，我真的吃不下。这样可以吃了吧？我突然不想吃泡面了，我想吃炒菜。行，来吃吧。谢谢宝宝，但是泡面浪费了。我吃，行了吧？准备接招吧。你干嘛？你生气了？没有，我正好该洗衣服。哎，你怎么能一团都丢进洗衣机里呢？内衣裤要和外衣袜子分开洗，一点都不在乎我的健康。你知道你要找事儿，我当然知道内衣裤要分区洗了，所以给大家升级这个小天鹅迷你小物美，直接堆叠在家里原有的 K700热泵洗烘体机上就行，特省地儿。内衣一桶，袜子一桶，下面这个大桶放外衣，分区洗护，避免交叉感染，双桶水路互不打扰。内裤袜子手洗不就行了？开玩笑，我的手有水膜环技术啊！小天鹅加这款分区洗，特次洗净比高达1.5，而且双桶都有医护级、内衣健康洗认证，3种除菌方式洗护，全链路除菌，干净又健康，而且有冷凝双桶烘干，内桶空气循环换新。我怎么会不在乎你健康呢，宝宝？考虑的挺周到嘛。宝宝，我想喝水。干。太凉了，哎，太烫了，哎，我不想喝水了，我想喝果汁。干，谢谢宝宝，睡觉吧。哎，你干嘛去？上厕所啊？那你还要给你倒水？你倒的甜嘛。